11年小特，最高配龙4驱，太新了，10秒5万公里，大灯喷水，看看黑内，我操，太新了。钥匙进入啊，电动座椅，真皮，看这方向盘，我去了，哇，原车倒车影像带水动的啊，全景大天窗，我去了，太漂亮了，银车黑内，新车落地26万多，现在就卖个零头了。